非洲，一个占地球表面积 20.4%、3022万1532平方公里的疆域，这片土地滋养了地球五分之一，约9亿的人口。经过330万年岁月的孕育，发展出300多种不同种族、800多种不同语言文化。饥荒、疾病、营养不足、艾滋蔓延，使得非洲人的平均年龄只有34岁左右。许多新生的婴儿都来不及感受到双亲的温暖呵护，已然成为苍茫天地间孤独决然一人。近5年来，孤儿人口数已从1500万人大幅激增到2500万人。庞大的孤儿人数使原本困苦的民生生活更加贫瘠，三餐不济已成为普遍的社会现象。1992年春天，慧理法师在因缘际会下来到这遥远荒芜的异域，面对着数以万计孤苦无依的孤儿，深深触动着慧理法师的恻隐悲悯之心。慧理法师号召一群慈悲为怀的义工深入非洲内地，为孤苦无依的孤儿孩子们打造一个幸福家园，协助这群孩子勇敢面对，给予他们希望与未来。这个横跨非洲53个国家，凝聚世界各个角落的爱心力量，超越种族与宗教藩篱的百年树人计划，就是阿弥陀佛关怀中心。阿弥陀佛 Care Center 简称 ACC。 阿弥陀佛关怀中心以人为本，注重家庭的伦理价值观，透过家庭教育的潜移默化，继而发展出儿童村社区，让孩子们都能够拥有在家的温暖照顾，回家的归属感。每间家庭由20个小朋友所组成，由当地保姆负责照料孩子的日常生活。由于非洲物资缺乏，院童的三餐以当地主食添加杂粮，以增加营养摄取，让院童能充分获得营养，以健壮的身体去面对恶劣环境。为了能均衡营养，每餐皆有当地的蔬菜水果，并适时添加鸡蛋、牛奶，补充成长所需。如数吃斋的清淡生活是物质优渥的现代化国家所无法想象的画面，却是非洲随处可见的平民百态。伴随着暮鼓晨钟，愿同在佛法智慧的洗礼下，逐年蜕变成熟。悠悠梵呗声中，他们寻找到心灵的平静。菩提法相隐然浮现。关怀中心具备了养育与教育的技能，未能增强院童的体魄，特别远从河南少林礼聘多位专业武术教练，长期进驻院区传授正统少林武学。在武术教练的严格锻炼过程中，曾因语言的隔阂造成院童武学进度缓慢不前，教练们心疼不舍的眼泪与院童争气不甘心的汗水，交谱出一段撼动人心的交响曲。
现今院区内300多名院童中，无论男女大小，个个能文能武。从他们矫健轻盈的身手中，完全无法想象当初骨瘦如柴、奄奄一息的模样。爱是关怀中心的基本信条，院童除了接受基础的国民教育，并以孔孟儒学熏陶院童性情，使院童言行谈吐有致，以佛学培养院童慈悲喜舍，期许院童能以慈悲心服务奉献，回馈其他更多苦难的孤儿。我们期待的在孤儿让我们收养的一个过程里面，这个机缘里面，我们把中华文化、把佛教信仰，把我们所使用的语言文字啊包裹在一起，然后交给这个孤儿，达到了我们法传非洲续佛会命的一个历史啊庄严的一个使命。您的一点小小爱心，却是孩子们明天的希望。唯有靠我们的双手，才能让这群孩子展翅高飞，让天真的笑声响彻云霄。